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，我是 Dan。 因为性犯罪后被带上电子脚镣的人，接受电台采访的内容引起了韩国网友们的热烈讨论。我老婆还不知道，如果告诉她我戴了电子脚镣，我会被迫离婚的。我又不是狗，又不是什么动物，把这个做成这样真的很辛苦。好几百次都想过要剪掉这个电子脚镣，还真的想要过自杀。这不是在给我反省错误的机会，反而是会让人变得更恶劣。只要我出门，十分钟内就会给我打电话，不管去什么地方也会一直来电话。因为电子脚镣失去了自由，让我恐惧，让我产生阴影。为了得到自由，所以剪掉了。你不 就算出事故骨头断了也不能去医院，因为会被看到电子脚镣，很担心因为电子脚镣而被发现我有过性犯罪前科。因为要看着别人的眼色生活，所以做不了社会活动。说实话，这根本就是另一种的监狱，真的很有压力，还不如能多坐监三五年。我女朋友现在都不跟我见面，我是喝酒了，但我又不是禽兽，真的是生不如死，还要一直这样到充电结束。在这里给大家说明一下，在韩国可以给刑满出狱的人戴上电子脚镣的条件是：一，因为 性犯罪受刑的人在出狱后十年之内再次犯下那种罪行的人。二，曾经戴过电子脚镣的人再次犯下那种犯罪的时候。三，犯下两次以上那种罪行的人。四，对于未满16岁的儿童犯下那种犯罪的人。所以他们18家伙们被你们受害的受害者们这一生都会在痛苦中生活。竟敢用这些来发牢骚，死家伙们！对呀，你们不是狗也不是动物，我们叫你是禽兽不如的人，就是为了让你们看眼色，什么都做不了，所以才会戴上电子脚镣的。不喜欢的话就把脚切掉放在家里吧。 穿裤子的话会看不到，也不会被发现。干脆戴在脖子上比较好吧。但是也看到了这样的留言。不过犯别的罪行的人在刑满出狱后就变成自由人了。只有犯了那种罪行的人要戴电子脚镣，确实是有点不公平。对于让犯了那种罪行的人戴电子脚镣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练习生时期最短就出道的SMA的我们：东方神起창민不到一年，소녀시대 써니 不到一年。 NCT 윈윈 不到一年 ，EXO 백현 11个月 ，EXO 첸 11个月 ，ESPA 지제 11个月 ，NCT 런쥔 11个月 ，슈퍼주니어 신동 9个月 ，NCT 천러 5个月 ，NCT 쇼타로 3个月 ，슈퍼주니어 류우 2个月 슈퍼주니어 규현 2个月。 最后我们来看一下女爱豆觉得很漂亮的女爱豆伊秀里，因为曾经很漂亮，所以 Pink 活动的时候是最受男性粉丝们欢迎的成员。现在虽然不会，但那个时候真的有羡慕过曾经的长相。漂亮的爱豆真的很多，我觉得 A Pink 손나은、AOA 서련真的很漂亮。IU，我电脑里有长得漂亮的艺人文件夹，里面照片最多的就是森里，在我的基准里，韩国女人中最漂亮的就是森里。森里，我觉得 태연 姐姐跟 IU 最漂亮。 보미 A Pink 内吴海영。 然后是朴秋荣姐姐吉恩，成员中我最漂亮。 Thank you， 我觉得女爱豆中电妹最漂亮。啊，对，啊。